基督教信仰是合理的信仰。大家好，我是大鸟。那今天要跟大家来介绍一个机构，叫做寻道者之声。那偶尔我们会看到一些基督教的报章或者基督教的机构，他们专门在报道一些世界各地的基督徒，他们受到逼迫、受到迫害的这一些的报道。那寻道者之声，它的使命呢，并不只是这样子而已。你可以在他的月刊、在他的网站里面看到这些资料，但是更重要的是，他们的使命是要确保寻道者的声音不会被这些试图阻止基督徒信实的见证的暴力行为所埋没，并且借着他们的声音，使这些寻道者他们的声音可以继续发扬光大，并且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活出他们寻道的精神。那什么是寻道者？一般上我们会觉得说，寻道者就是一些人，他为了信仰，为了他宗教的缘故，他不怕这些逼迫，以至于他牺牲他自己的生命。那的确啊，在这个堕落的世界、有罪的世界，我们为基督做见证是有可能导致死亡的。那你在新加坡、你在台湾可能感觉不到，但如果你是活在马来西亚的穆斯林，你要成为一个基督徒的话，那就没有那么简单了。或者你是生活在北朝鲜的基督徒，或者许多在观看这个视频的中国的网友，那些生存在中东回教地区国家的基督徒，他们可能就要为福音的缘故，为基督的缘故而付上很大的代价，甚至牺牲自己的生命。但是我们需要知道一点，就是其实这个寻道它并不是只是针对死亡的，它的真正的意思在于做见证。希腊语 martus 也就是寻道这个词，它的含义是见证。在启示录1章5节，圣经使用 martus 这一个词来描述基督他自己。那在这里 martus 它翻译为做见证的，这个向我们展示了在基督徒的生命当中诚实做见证的这一个核心的地位。那这个机构的创立者是理查德·魏恩伯牧师，他是在共产党占领时期罗马尼亚地下教会的顶尖人物之一。他在共产党的监狱里面度过了14年多的时间，在那里他被折磨、被洗脑、被下药，所有这些都只是因为他是基督徒。那这个魏恩伯牧师呢，他是罗马尼亚的犹太人，在纳粹还没有来之前，他就受到了非犹太人邻居的歧视。他的父亲在他9岁的时候过世，他就向共产主义去寻找答案。但是后来他信主了，他跟他的妻子就加入了圣公会在犹太人当中的事工。他后来被安立为路德会的牧师。当法西斯分子控制了罗马尼亚的时候，那威恩伯牧师就开始向这些受战争摧残的家庭提供服务。他们从贫民区偷运这个犹太的孤儿到防空洞里面布道，并且为叙亚利的吉普赛人组织救济计划。那后来当这个共产党他控制了罗马尼亚之后呢，魏恩伯他仍然继续向这受迫害的人传道。他跟他的妻子，尽管他们是犹太人，他们也帮助几名这些德国的士兵逃离罗马尼亚。当共产党他就召集了罗马尼亚的所有的宗教领袖开会的时候，魏恩伯牧师呢，他就冒着生命危险说出一句话，他道出了基督跟共产主义之间的关系的真相。他说：我们的忠诚首先要归于基督。那虽然魏恩伯牧师他成功逃脱了这个会议，他毫发无伤，但是这个行动就是导致了他14年监禁的众多行动之一。那在他关进监牢的这一段期间，他遭受了各种各样的折磨，不允许他睡觉啊，被殴打啊，被下药啊，被鞭伤啊等等。那他们要知道什么呢？他们要知道这个魏恩伯牧师他在地下教会的联系人，但是他一次都没有屈服，即使他差点要死掉。那最后他就被赎出罗马尼亚，赎金是$10,000，所以他后来就成立了一个名叫做耶稣到共产主义世界的组织，后来就改名为这个寻道者之声。那他写下了一个囚犯在监狱里面的故事，尽管那个人是一个囚犯，但是他在监狱里面的时候仍然向别人传福音。那个守卫就将他拖出牢房里面殴打他，然后再把他扔进这个牢房。但是这个男人他却站起来拍掉神上的图，对其他人说：刚刚我讲到哪里了？他要继续向其他人传福音。这些信实的见证者，有时候因为谋杀，有时候因为酷刑，有时候因为被关进监牢，而不能够回到他们被带离的地方。所以寻道者之声，他的目的就是会去到那些人被带离的地方，去寻找那些见证者的见证，
并且以各种各样的方式使他们的见证不会在当地被遗忘，并且使用他们的母语作为媒介来记录。那这一些信息呢，也被翻译成韩语、英语、中文等等，所以这一些见证可以被更多的人听到。他们也透过各种广播节目啊、地下大学、门徒训练以及其他教育资源中分享他们的教导的方式来传讲这一些见证。那他们有2个我觉得非常有趣也很特别的事工，这2个事工都是针对北韩、针对朝鲜的。那我们都知道，朝鲜它目前是世界上基督徒被逼迫最严重的国家之一。朝鲜它作为一个封闭的国家，传播任何没有经过批准的文学作品的行为都是死罪。所以你如果透过人跟人来分发这个禁书、分发福音单张、分发圣经的话，这个是非常危险的行为。那如果你身上带着福音册子啊，或者圣经这样子的基督教的书籍，那就会给你带来非常大的麻烦。那有一个脱北者，那所谓脱北者就是离开了北朝鲜的人，他曾经参加过一个叫做圣经清理的任务。那这一个任务就是要保证，当这些圣经被当地的居民发现之前，要赶快把它清理掉。那据他说，即使是当局他对持有圣经有着严厉的惩罚措施，甚至当局连你去瞥一眼这个圣经，他也不会让人民去做的。那你能不能够想象，如果这些朝鲜的基督徒或者这些朝鲜的人民，他们要接触到圣经，他要怎么能够拿到圣经？那寻道者之声他们就进行了一个我觉得是非常有创意也非常特别的事工，没错，就是用气球运进去。每一年寻道者之声它都会通过大型的这种氢气球，它发射将近3万本圣经到北韩，并且已经顺利进行了13年的时间。那也因为他们新的 GPS 的技术，那这些绝大多数的气球都被确认降落在北韩的境内。那有几个曾经跟他们对话的这些北韩的人，甚至非常熟悉他们放飞过去的圣经。他们不仅可以认得他们所放飞过去北韩的这些老版本的圣经，甚至还能够记得圣经里面最小的细节。那在2019年，他们总共运了28672本朝鲜方言版的新约圣经，他们也运送了5000个 U 盘还有 SD 卡到朝鲜。那这个气球发射通常是在临近南北韩的边界线的郊外，那这些地方的风向对气球发射最为有利。他们会进行复杂的这个天气监控啊，来确保气球是朝着正确的方向飞行，并且降落在朝鲜境内的预期位置。第2个事工就是每1个月2次，他们会将大米还有圣经装进水瓶里面，然后沿着边境他们来到一个小岛，然后将这些瓶子扔进大海里面，海流会将他们带到朝鲜的海岸线。他们会在行动的前几天把大米还有1本圣经放进这个塑料瓶里面，到了下水的那一天，这些志愿者他们就会包装好差不多500到1000个大米瓶，并且带到靠近北韩海岸线的一个小岛。在到达这个海滩并且卸下大米瓶之后，这些志愿者就开始将这些米瓶一个一个的扔进大海里面，并且随着这个海浪，这个瓶子就飘到了北韩。那这一些东西到底能不能够抵达朝鲜呢？那开始他们其实自己也不相信这样子做真的管用，一直到他们亲眼看到 GPS 发送回来的信号，显示这些大米瓶真的抵达了北朝鲜的南部海岸线。那他们的事工也有针对中国、俄罗斯、印度、中东、非洲等等的地方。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点击他们的网站去观看。我会把他们的网站还有 Facebook 的连接都放在底下描述栏的地方。你也可以点击右上角来订阅他们的 YouTube 频道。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感谢你的收看。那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的话，你可以点一个赞。因为根据 YouTube 的演算法，越多的赞，它会把这个视频推送给更多的人。如果你还没有订阅的话，你可以点击一个订阅，并且打开小铃铛。我们下期见，拜拜。